来到今夏最燃的亲子水上竞技节目《碰发射》，今天4大关卡好戏开锣，运球大战上演家庭大混战。你看我们每个人纷纷落水，哇！哎呀！家长宝贝很忙很开心。哇！你看转轮大战，神秘魔咒再次唤醒落水进行时，哪组家庭能够打破魔咒，一战为王？不抓，放手！哎呀，这个入水姿势是满分的啊！咏圈大战插曲不断，调皮咏圈竟成主角，坑了宝贝又耍了老爹。看3个咏圈没那么好套的。划桨大战大咖驾到，玉帝老爸原地划水，这个叫做水土不服。飞鱼家庭急速前行，预期飞在水上，各类花式落水，各种奋力向前，谁能喷出完美高度？酷爽玩水之旅马上开始。嘿，欢迎来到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独家冠名播出的全新亲子水上竞技节目《碰发射》。嘿，大家好，我是八哥了，那么也是在这里的裁判。现在呢，我已经准备好了，你们准备好了吗？蜻蜓队，哎呀，真是说那么多干嘛？在我们身后呢，有5组蜻蜓队的选手，来跟大家打个招呼 ，Hello！ 看一下我们组的实力，走，我们还有明星脸呢。有明星脸？当然，哎，你这样子，你1、2、3笑。哦，我认识他 ，Kimi， 是吧？林志颖的儿子是吧？你自己觉得像不像？像。天哪，那爸爸年轻的时候是不是长得很像林志颖？没有。对，你说什么？我们爸爸现在就是年轻的时候。没有。你看我们这一队又有颜值担当，又有各位的实力担当，所以我们今天呢一定是冠军胜券在握啦。是的，既然这一组这么卧虎藏龙，那么赶紧来了解一下我们这一组的比赛规则吧。运球大战游戏规则：家长和宝贝配合夹球，通过浮板通道，将球运至终点的球桶中。率先运完指定数量的家庭获得胜利。运球大战3、2、1，开始！加油！哇，你看我们每个人，哇！哎呀！你看我们每个人纷纷落水。你一句话都说不完就全落水了。哎，我们有一个，你看我们1号赛道就非常的厉害。你一说他就掉进去了。哈哈，你看，小 Kimi 摔在水里，但是被老爸一把抱起捞上来的。哇！你看，2号，投进了。我们看你要返回，2号老爸作为了一个支撑，然后让浮漂稍微稳一点，让宝贝先回去。好，现在呢，我们1号赛道终于投进了一个球哈，投进了。好，这边呢，我们来看到我们的5号甬道，投进了，落水了，哎呀，3号也马上要投球，看一下啊，没有投进，天哪，太可惜了。现在我们的场地上投进了球的分别是我们的1组家庭和我们的2号家庭，5道的球，5道有1个球，好，来加油啦！好，你看，2号，投进了！我们看你要返回。1号家庭不能手抱球，1号家庭现在是犯规的，这个球是不算的。这个球无效啊！好，小 Kimi 要发球了，投篮！加油！1、2、3，哎呀，老爸，你不要心急呀！你看我们的绅士家庭现在走的步履维艰，好，加油！哎呀，绅士还在路上慢慢的走着，好，绅士你们要加油了。我们的2号赛道现在下去以后溅起了不少的水花，我们其他几个赛道都非常的热闹，如火如荼。是的，你看，2号。是的，现在呢，我们的2道是领先的状态，现在已经有2个球了，也就是说只剩最后1个球了。最后一个，投进了！我们看你要返回。好，现在呢，我们的2号家庭已经把所看到
投满了。恭喜！那恭喜我们的2号甬道先抵达了终点，恭喜！现在感觉怎么样？很兴奋。好累。宝贝的表现怎么样？很好看，很好。还想下去玩。本来已经很累了，喜欢我们的赛道，上气不接下气，但是还是要想去玩。在着重强调亲子协调性的运球大战中，黄晨霄家庭技高一筹，率先拿下第一，成为第一个获得挑战终极关卡碰发射资格的家庭。在接下来的转轮大战中，谁能一战到底，勇夺头名呢？碰发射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姆进口儿童牛奶独家冠名，感谢奥姆进口儿童牛奶提供的成长礼物。想当快乐梦想家，就去寻龙河麦吉启蒙岛乐园吧。奥姆进口儿童牛奶碰发射正在播出。每一组参赛家庭都可以获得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姆进口儿童牛奶提供的成长礼物。奥姆牛奶超好喝，还要感谢九阳铁府电饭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九阳铁府电饭煲，铁府烧饭就是香。当然了，还要感谢生娃养娃上蜜芽的蜜芽 APP 提供的终极大奖。生娃养娃上蜜芽，现在下载蜜芽 APP， 满199立减100哦。关卡全新升级之后呢，我最喜欢的、最期待的就是到雨辰队来了。雨辰队这一关真的是太好玩了。我们先来看一看啊，各位组员应该都是这个身怀绝技了啊，各有千秋，是不是？来问一下旁边这个是猪猪侠对不对？蜘蛛侠哦，蜘蛛侠。什么眼力劲啊？好，来问一下哈，今天为什么要穿成蜘蛛侠的样子过来？蜘蛛侠比较酷吧？哦，只是为了酷吗？蜘蛛侠比较酷，因为他的平衡能力和弹跳能力都很好。也到了我们雨辰队啊，这些能力啊就派得上用场。哎，差不多快落水的时候，拿那个蜘蛛网一粘，嘿，我睡得上边了，下不去了，嘿。啊，希望有这么厉害哈。那么我们这关到底怎么玩呢？来看一下比赛规则。转轮大战游戏规则：家长和宝贝分别在指定位置就位，向上弹跳，躲过平移的转轮，坚持到最后，没有落水的家庭获得胜利。转轮大战，3、2、1，开始！哇，转轮直到，哎呦，入水了！到了2号宝宝这儿了，跳，跳，跳。漂亮！哎呀，没稳住了。漂亮！哎呀，没稳住了。差一点！哎呦，太危险了！跳！哎，宝宝不抓！宝宝放手！哎，好，不抓！宝宝放手！哎，好。哎呦，这直接被打入水了。都没有跳起来，现在至今我没有看到一个人跳起来。这直接被打入水了。现在至今我没有看到一个人跳起来。好，加油！哎，加油啊！哎，加油啊！加油啊！哎呀！空中360度，哇，这个姿势好帅呀！入水了啊！是的，姿势好帅呀！入水了啊！没有一点点防备，也没有一丝顾虑，你就这样出现在我的世界里，带给我惊喜，情不自已。可是你偏又这样，在我不知不觉中，没有一个跳起来的。好，现在呢，我们第一轮是颗粒无收。就必须等到家长们再来比赛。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的家长就可以出战了，去吧！3、2、1，开始！指针启动。第1号家长，哎呦喂，哎呦喂！哎呦喂！这个姿势，入水姿势是满分的。导致了我们的转轮加大了难度啊！
的转轮来到了3号家庭，3号家庭很平稳的，哎，当我没说。3号家庭很平稳，哎，当我没说。好，到妈妈这儿，妈妈，什么情况？哎呀，你别坐在轮子上！哎呀，入水啦！哎呀，入水啦！哎呀，入水啦！恭喜！在有着超强破坏力的转轮大战中，刘亚飞爸爸通过完美一跳战胜对手，成功进入终极挑战。接下来，在考验速度的泳圈大战中，哪一组家庭可以一马当先，夺得小组冠军呢？Hello， 大家好，小虎队的队员们，你们在哪里？哎，为什么这么嗨啊？我们因为我们小虎队呢，永远是最青春活力的，就像你们的队长小虎一样。那你们这边队员都那么年轻，来给我介绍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是什么？4号赛道这组家庭，看一下，问一下宝宝哈，你们今天扮演的是什么角色呀？海军。海军。那今天呢，穿成海军的样子，就是希望可以在水上游得更快，对不对？对。那平时游泳快不快？还可以吧。爸爸呢？爸爸呢？不错，也不错啊。希望这身衣服也可以给你们力量，好不好？好。好，我们今天有远道而来的客人啊。是的，我们是从天津赶过来的选手。天津卫，那用天津话跟我们电视机前小朋友打个招呼，好不好？好，大家好，我们来自天津卫。好，加油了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一看我们这个冠军池，我们最火爆的一个池子的比赛规则，来一起看一看。泳圈大战游戏规则：宝贝们同时跳入水中，套上泳圈游向对岸，与家长进行接力，再由家长套上泳圈，完成一次往返。最先完成任务到达终点的家庭获胜。各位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哇，好，泳圈大战，3、2、1，开始！哇！看到大家跳进水里面那个水花没有？水花，我倒是觉得这个水花把我们的4号赛道上的宝宝的游泳圈给炸出去了，你看，炸到3号。提醒一下大家，在入水的时候一定要小心谨慎。这个怎么办呀？我们3号赛道的宝宝要不要帮助一下4号赛道的宝宝，帮他游泳圈弄过去一下？好，能不能够着？好，够着了，可以了。好。那我们先把目光放到我们的5号赛道上，你看他的速度非常的快目前是第1名啊。好，5号赛道的宝宝，哇，天哪，太厉害了！我们看到1号跟5号这2个家庭的已经是出发了，一马当先啊！哎，还是自由泳比蛙泳的速度快些，你看到了没有？还有我们1号2种泳姿啊，5号赛道他的爸爸也非常厉害，平时就天天运动啊，经常去健身，所以可能会给他的成绩也带来一些就是好处。对，但是在泳姿上面受到了一点点影响。那3号赛道现在也下去了，虽然也是蛙泳，但是他的速度非常的快，你看到没有？哇，整个是不带停的。现在我们的2号爸爸现在手忙脚乱的在弄着自己的游泳圈，看3个泳圈没那么好套的，是不是？不是说想套就能套的。没那么简单，那么简单，那么简单。目前为止，我们保持着领先优势的依然是我们的5号赛道。5号泳道的爸爸，5号泳道的爸爸现在不紧不慢啊，现在的节奏把握的非常的好，体力呢也是感觉非常的充沛，马上就要到达啦！马上就要到达啦！哇，恭喜！恭喜！傅鼎耀和爸爸凭借着对泳圈良好的单位操控和较快游泳速度，顺利拿到了小组头名，获得了挑战迸发射的资格。在接下来的划桨大战中，5组家庭将为了本期最后一个挑战终极关卡的名额而展开激烈争夺。
好，现在呢，终于来到了传说中100天练出马甲线的蜜蜂队的这个池塘哈。自从我们关卡上线以后，我跟你讲，现在是最火爆的关卡了，因为我觉得下一届的奥运冠军很有可能就诞生在我们的池塘。凭什么？凭的是我们的实力呀！奥运冠军诞生在你们池子，有什么实力拿出来给我们看看？来，我来看看，好，来，就来，问一下爸爸，您今天是这身打扮是？您今天的身份是？玉皇大帝，我的天哪，何止是皇上，玉皇大帝啊！给玉皇大帝请安啦！玉皇大帝，玉皇大帝这次呢，大驾光临，来到我们这个，来到人间啊，来到我们捧发社的赛道上，不知道对我们的赛道有什么期望啊？开心就好。啊，好，我们得到了玉皇大帝指示精神啊，开心就好，这也是我们这个一直秉承的一个原则啊。友谊第一，比赛第二。好，那么这个比赛到底怎么比呢？我们来看一下比赛规则。划桨大战游戏规则：家长从起点划桨出发，到达终点后，将船桨插入指定位置后返回，再由宝贝接力继续比赛。率先完成指定插桨数量的家庭获得胜利。划桨大战，3、2、1，开始！那个5号他爹，你忘记拿桨了。对，谁可以划船不用桨？谁可以划船不用桨？你这首歌好有年代感，我都不记得该怎么接下去了。哇，玉皇大帝上船了！大力，你上船的姿势这么帅气，我真是难以想象哈，直接跳上去了。而且我们这个玉皇大帝呢，上来之后决定不使用桨来划船，决定用自己的仙气来推动这个船来走。你看啊，现在还是决定还是要用桨啊。但是在我们说话的瞬间，有一组已经返回了。什么情况？在我们说话聊天这一会儿，就已经有人游过去了。天哪！而且回来的速度也太快了吧！这什么情况？天哪！河阳天籁1号家庭，哇！天哪，我们1号家庭这个速度真是太快了。宝宝先出去。速度太快了！太快了，真是！哎呀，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虽然我们1道的爸爸呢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但是呢，我们的3道爸爸现在也非常的快，已经到达了。接下来，如果说3道的宝宝加油的话呢，就很可能就有机会可以反超。来，宝贝要加油往前滑了啊！好，我们看好你啊！好，因为我们1号爸爸的领先优势非常的大，但是宝贝出发的时候呢，我们的比赛呢差距就一点点的缩小了。但是我们看到我们4号的玉皇大帝，玉皇大帝来了之后，真的就是像他刚刚说的一样，开心就好，开心就好。不来了之后发现，哎呀，想不到这个浮板呀，比我们天界的云朵难。我跟你讲，这个叫做水土不服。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我们1号的老爸，我们的天哪，就像快艇、飞艇一样的老爸又要出发啦！这是飞机飞在水上，哇，这个好，我们来看一下1号的爸爸啊，其实看起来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哈，就是左边一下，右边一下，不紧不慢，但是每一下的划水都非常有效，而且很均匀。好，爸爸大杀了一声口令，拉！好，我们又看到的是我们的飞鱼爸爸。哇，1号，快！我们1号赛道成功的抵达了，恭喜！河阳天籁家庭凭借着频率超快的划桨速度，以较大优势夺魁，获得了挑战迸发社的资格。现在挑战终极关卡的4组家庭已经全部产生，谁能一喷飞天，笑到最后？终极挑战马上开始。到了我们最终的终极关卡迸发社，在这里呢有我们的终极大奖5000元的蜜芽 APP 的购物券在等着大家。是我们的啦！好，想要争这个蜜芽 APP 的这个购物券的这个大礼包呢，需要拿出自己的真本领来。凭什么呢？不知道我们最后的比赛结果如何？来看一下比赛规则。迸发社游戏规则：4个小组冠军将参与挑战终极关卡迸发社。宝贝在池中气垫就位，由自由落体的大力士弹射，弹射高度最高的将成为本期终极冠军。迸发社，你准备好了吗？
请准备。选手请做好准备。3、2、1，喷发射！还有我们的宝宝刚刚飞起来的感觉怎么样？脚打得好痛啊！脚打的有点痛，这是因为腿太长了，有没有？腿长的原因胜利的话，一定要付出一些疼痛的，对不对？对。来，我们现在爸爸应该可以来猜测一下我们的成绩了，估算一下。爸爸可以估算一下。现在来估算一下，应该是8米左右。你觉得爸爸的这个估算准不准？好准的。好准，怎么就准了呢？他自己这么确定吗？但是你出没出成绩啊？好准啊！这么准，帮我算一下我明天的星座运程就好了。那到底准不准嘛，八哥？好，我们来看一下最终我们雨辰队的成绩是多少啊？雨辰队的成绩是应该是8米左右。7.2米。恭喜恭喜！现在我们第一发的成绩就是7.2米，其实成绩就很高了啊。刘亚飞的一喷出了7.2米的好成绩，着实给后面3位宝贝带来了不小的压力。他们能否超越刘亚飞的7.2米呢？不要走开，答案马上揭晓。喷发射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独家冠名，感谢奥牧进口儿童牛奶提供的成长礼物。感谢九阳铁府电饭煲奖品支持，九阳铁府电饭煲，铁府烧饭就是香。奥牧进口儿童牛奶喷发射。每一组参赛的家庭都可以获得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提供的成长礼品1份，奥牧牛奶超好喝。当然了，想做快乐梦想家吗？赶紧来到寻龙河麦吉启蒙岛乐园来吧！好，接下来要出战的是小虎队了。对，小虎队的队员，小虎队这个小选手不得了啊！有点吓人呐！可不可以去之前透露一下自己的体重？可不可以去之前透露一下自己的体重？我有102斤，102斤，很轻啊！听到他的体重，这边的爸爸全都什么情况？哎，儿子加油，你一定能行的。好，加油！来，我们现在可以去准备了，走吧。大力士，请准备。选手，请做好准备。3、2、1，喷发射！哎呀！哎呀！真的水花之冠有没有？已经非常棒了。没错，我觉得刚才这样的高度绝对已经算是奇迹了。我跟你说，飞起来就行啊，3米多。爸爸这个估算还说得很严肃。后面那句可以不说，没关系啊。不得不提，我们喷发射那么多次，从来没见过水花这么大的。真的已经到我的鞋子上了，是吧？都快炸到我们岸边来了啊！所以呢，观赏性十足。对，太厉害了。接下来是一个数学问题。好了，要出题了是吗？是的，10米减掉1再除以2等于多少？等于4.5。你确定吗？还可以有一次机会啊！这4.5。好，没错了。刚刚呢，我们的这个答案给的非常正确。我们最终成绩呢就是4.5米，恭喜！恭喜！开不开心这个成绩？开心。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关注小蜜蜂队的喷发射。大力士，请准备。选手做好准备。3、2、1，喷发射！飞喽！好大的水花！飞入水的还可以吧？命令式入水，看到专业的，奥运会上我们这些动作要加分的。好，
嘿秀，我们的小水兵回来了。先给我们爸爸击个掌 ，yes。觉得刚才怎么样？是喝了多少水？饱了的感觉，真喝的有点饱啊！是喝了我们的水吗？池子里的？嗯，味道怎么样？甜的。啊，有我们奥牧儿童牛奶的味道。哇，那估计还是奥牧儿童牛奶更甜一点。不信你回去尝，我多送你几瓶。所以呢，我们来一起看一看蜜蜂队的成绩是6.0米，恭喜！哇，厉害！不得不提一下，我们蜜蜂队的这个入水的水花啊，还真是挺大的。那不然我们加个0.5。这没这样玩的，嘿，大哥。比这个水花的话，我们早就赢了。这边就是冠军了，是吧？好，接下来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我们蜻蜓队的碰发射。大力士，请准备。选手，请准备。3、2、1，碰发射，飞喽！天哪！哇塞！我觉得一定要到天上了。无敌是多么空虚。我跟你说，我要是被捧这么高，我自己都会被吓到。来说一下我们爸爸现在心情怎么样？好开心啊！今天目测我们可能能拿到这个成绩啊，哎呀，还是真厉害！大家给我一个冠军，我就不客气了。还没出来呢。等，我们的成绩呢，现在先不公布，因为我们现在4组家庭的成绩都已经出来了，我们最后来一起看一看吧。每一组参赛家庭都可以获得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提供的成长礼物，奥牧牛奶超好喝。还要感谢九阳铁斧电饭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九阳铁斧电饭煲，铁斧烧饭就是香。当然了，还要感谢生娃养娃上蜜芽的蜜芽 APP 提供的终极大奖，生娃养娃上蜜芽，现在下载蜜芽 APP 满199立减100哦。现在呢，终于进入最后的这个激动人心的时刻，也就是最后的成绩要公布了哈。没错。刚刚呢，有一组队员在捧完了之后很高兴嘛，是不是在那儿蹦蹦跳跳的啊？都很高兴啊！现在还在蹦蹦跳跳的，看到没有？这样拭目以待一下。只有他的这个成绩没有放出来了哈。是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揭晓我们非常嘚瑟的蜻蜓队啊，能不能有一个嘚瑟的成绩啊？他嘚瑟的成绩是。8.7米！哇，8.7米啊！8.7米的好成绩啊！哎呀，所以呢，有这个好成绩在手，也就意味着他们手上已经攥着我们的奥牧提供的成长礼品，以及我们的九阳铁斧电饭煲，还有5000元的蜜芽 APP 的工具。礼品太多，抱得走啊！要不我帮你分担点吧？我们不但有了这些礼物，爸爸都想好怎么花了。刚才已经想好了，爸爸准备干什么？买玩具。买玩具啊！我们现在家里的玩具可以堆成山啦！好的，在这里呢要感谢我们的所有的观众来观看了我们今天的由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独家冠名播出的捧发射。谢谢奥牧。那是的，下一个记录的保持者会不会是你呢？赶快按照屏幕下方的方式给我们取得联系吧，快来报名！没错，大家呢也可以通过金鹰卡通官方的微博、微信，然后和我们取得联系，就有可能来到捧发射，并且得到精美的礼物哦。没错，别忘了每周1到周晚上7点钟锁定金鹰卡通今年夏天最燃的节目《碰发射》。当然了，也要谢谢电视机前参与和观看节目的你们，也谢谢我们在场所有的工作人员。谢谢。好，我们下期节目再一起。